How are you guys doing？ 我是素哥啊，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听到一个消息，就是2024年1月份呢 ，AMD 的股价创新高，来最高哦，来到了184美元，这么高，这么惊人的数字，到底中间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呢？那首先我们要知道，就是说，一般 CPU 我们第一个想到的厂商就是 Intel， 再来才会是 AMD。不过这样的情况，其实在这近五年有稍微跟以往不太一样。那怎么说呢？那首先就是在 Ryzen 桌上型跟笔记型 CPU 这一块，它强调是高效能还有高性价比。那这部分呢，会协助了 AMD 在消费型市场的桌机跟笔电上面跟 Intel 打得难分难舍，彼此是蛮激烈的竞争啊。那这部分我觉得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突破点啊。再来就是说呢，AMD 的伺服器 CPU EPYC 的部分，那 EPYC CPU 呢，它的市占率有2023年最高可以达到 23% 的 CPU 市占率在伺服器这一块，那这是蛮惊人的数字。那更重要的一点，就是在2024年他们针对的 AI GPU， 就是所谓的 GPU 加速卡他们的 MI300 系列中的 MI300X， 就是推出经由今年这样推出，它可以刺激这个 AI 消费市场，那帮助他们在伺服器 CPU 的市占率可能有机会啦，挑战这个30%到40%这样的市占率，我觉得是蛮特别的。我想这应该也是 AMD 会成长那么快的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因素。好了，那我们话不多说，赶快来开始进入今天的主题吧，浅谈2024 AMD 的部分。首先，我想今年呢，市场上最重要应该还是围绕在 AI 跟伺服器相关这一块的产业。那我首先就想讲的就是AMD 的伺服器 CPU EPYC 的系列呢，中间的 SP5 平台，那今年会推出新的这个用 Zen 5的这个平台所推出的图灵的这个伺服器 CPU。 那这个系列呢有什么样的特点呢？那我们就赶快跟大家说一下。据传啊，这个系列最高核心数可以来到192个核心，那更重要的是搭配 CXL2.0， 那就是透过这个 memory pooling 的技术，那很适合在那种伺服器的那种资料中心有大量运算，这是蛮有一个潜力的一个这样技术，那这是应该也是今年的重点。那其余的规格呢，像是它有支援 DDR5 到 6000 MT/s，那这也是蛮可观的一个数字。那还有更重要的一点就是呢，听说好像2024到2026可能会推出一个针对 AI 这一块特别有搭配的 AI chiplet 的这个专属型号规格，针对这个 AI 运算有加强。那至于这个系列还有其他各种的规格跟功能，我们其实这里就不多细说了。简单来说，我觉得这一次 EPYC 的系列在今年很重要一点就是可以搭配AI 晶片，所谓的 GPU 加速卡，那它能够帮助AMD 在伺服器 CPU 这块的市占率可以有显著的提升。当然，这是我个人的观点啦。好，那我们这边呢，我就不再就细说其他的一些功能，我们来进入下一个部分。至于 AI 相关 GPU 的部分呢，我们前面稍早提到说，2024 AMD 可以借由这个 AI 晶片，或称 GPU 加速卡，其中的 MI300 系列中的 MI300X 可以有机会挑战伺服器 CPU 市占率的 30% 到 40%。 那这个 MI300X 到底有什么特点或厉害的地方呢？那 MI300X 就今年推出这部分来讲，它的总体效能可以接近 NVIDIA 的 H100 晶片，那可以在某些场景甚至作为一个替代品。当然它跟完整优化过的 NVIDIA Grasshopper 比起来，它的效能还是有一定的差异。那基本上原因是因为 NVIDIA 它借由它的 NVLink 的技术，它让那个频宽提升，那结合 NVSwitch 去串联这个 GPU 的部分，它可以帮助 AI 运算。那基本上在 AI 运算这一块， NVIDIA 的这个方面还是比 MI300X 强蛮多的。但不管如何啦，MI300X 还是可以满足不少有 AI 需求的客户。
再来是工作站 workstation 的部分。那今年呢 AMD 在 M5 平台上面会推出两个 Coden 的 CPU， 那第一个是 Raphael， 再来是 Phoenix。 那关于 Raphael 的部分呢，它是 Zen 4， 然后它的核心数是6，可以最高到16核心，那它的功耗是65瓦，最高到175瓦。那 Phoenix 的部分呢，它也是 Zen 4或 Zen 4C， 那核心数是4到8核心，那它的功耗是大约65瓦。那这两个 Coden CPU 都还有其他的功能，我们都不细说。但其实最主要今天想讲的就是这两个 Coden CPU 呢，它都有搭配所谓的 AI NPU， 那这个部分可以有助于 AI 边缘运算。Edge Computing 的部分，那这个就跟最近蛮流行大家听到的 AI PC 算是有点相关联了。好，那再来说的是桌上型 GPU 的部分呢，那桌上型 GPU 的部分，我想它应该还是没办法跟 NVIDIA 做一些 PD， 但这个有待讨论啊，我们就来持续观察看看。那基本上我个人是觉得 NVIDIA 的光追技术还是很难被追上的。好了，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简介。那当然还有很多东西我们可以谈的，我们今天就不多说了。那今天就到这边，有什么内容我们以后再跟大家分享。那没什么事就拜拜，我们下次见。